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赢中文。今天我们来继续学习 HSK 3第11课，别忘了把空调关了。好，我们来看课文3的热身部分，给下列单词选择对应的图片。大家来看图，老师来读选项。1. 3双筷子。2. 1个瓶子。3. 1杯啤酒。好，答案在视频最后。接下来我们来看课文3。课文3，在客厅。还差1双筷子，你去拿一下。今天怎么做了这么多菜？今天是你爸爸的生日。真的啊，我把爸爸的生日忘了。那我们今天喝点啤酒吧。医生说你爸爸1口酒都不能喝，别让他看见酒瓶子。好，来看词汇。双，双，筷子，筷子，啤酒，啤酒，口，口，瓶子，瓶子。好，来看具体的解释。筷子，图中的就是筷子。给我1双筷子，我要吃饭。中国人吃饭一般用筷子。好，双，双指2个。双，1双筷子，1双袜子，1双眼睛。再拿2双筷子来，一会儿来2个朋友吃饭。好，我们来看啤酒，图中的就是啤酒。来杯啤酒，我要1瓶啤酒。好，下一个，口，口的基本意思是嘴巴，在本文中做量词。嘴巴的主要功能是吃饭和说话，所以我们可以说喝1口水，吃几口饭，一口流利的中文。你只喝了1小口咖啡，是不是不好喝？你爸爸1口酒都不能喝。好，来看最后一个，瓶子，图中的就是瓶子，酒瓶子。好，来做个词汇的练习，将下列词语的汉字、拼音、英文解释正确连接。好，接下来语言点。老师给大家一个场景，你的同学来你家做客，本来是要来2个同学的，但实际上来了3个人，来了3个同学。但是你的妈妈只准备了2个同学的筷子，所以是少了1双筷子。这时候妈妈对你说，这里少1双筷子，你去拿一下。这句话我们也可以这样说，这里还差1双筷子，你去拿一下。好，第2个场景，你们班级要出去玩，出去旅游。老师问，同学们都来了吗？都到了吗？可以出发了吗？这时候你数了一下，发现10个同学只到了9个，有1个同学还没有来，少1个同学。你对老师说，少1个人。那么我们也可以说，还差1个人。好，第3个场景，你去商场
买衣服。你看中了一件衣服，看中就是喜欢。你问卖衣服的售货员，这件衣服多少钱？售货员说，这件衣服80块。但是你手里只有50块钱，你的钱可以买下这件衣服吗？你的钱是多了还是少了？少了。少了多少？少了30块钱。我们可以说，我想买这件衣服，但是少30元钱。这句话我们也可以这样说，我想买这件衣服，但是还差30元钱。好，来看一下这3组例句。例句中的还差就是少的意思。在第7课，我们学过用差来表示时间，比如差10分，8点，大家还记得吗？好，我们再来看第2个语言点，量词。先来看双，双是2个的意思，一双袜子，一双手，2双筷子，3双鞋子。好，来看口，口的基本意思是嘴巴，嘴巴的主要功能是吃饭和说话，所以下面2个例句和嘴巴的主要功能是分不开的。我们一起来看。我现在不饿，一口饭都吃不下。他会说一口流利的汉语。好，我们来看第3个例句。我家一共有3口人，3口人就是3个人的意思。吃饭要用嘴巴，也就是口，所以用口来代表人。大家懂了吗？那么你家有几口人？接下来做个练习，选择恰当的词语，填空。瓶子，口，双，差。1. 这种咖啡特别好喝，快来喝一把。2. 桌子上有一个，是谁的？3. 我只有23块钱，还5块钱。4. 拿2筷子就可以了。今天你爸爸不回来吃饭。好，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遍课文，根据课文判断对错。课文在客厅，还差一双筷子，你去拿一下。今天怎么做了这么多菜？今天是你爸爸的生日。真的啊，我把爸爸的生日忘了。那我们今天喝点啤酒吧。医生说你爸爸一口酒都不能喝，别让他看见酒瓶子。1. 今天是爸爸的生日。2. 今天他们要喝点酒。3. 爸爸不喜欢喝酒。好，答案在视频最后。现在我们进入课文4的学习，来看一句话：贵人多忘事。你明白这句话的意思吗？好，我们把这句话放在最后来解释。来看课文4，这个笔记本电脑我去年买的时候要5000块左右，
现在便宜多了。我想把这个电脑卖了，再买一个更好的。现在我每天起床后的第一件事就是打开电脑，看电子邮件。我已经很少写信，也很少用笔写字，已经习惯用电脑来学习和工作了。哪一天突然没有了电脑，我们怎么办呢？好，来看词汇：笔记本电脑，笔记本电脑，电子邮件，电子邮件，习惯，习惯。来看词汇的具体的解释：笔记本电脑，图中的就是笔记本电脑，这是我的笔记本电脑。好，下一个，电子邮件，我会发电子邮件给你的。好，最后一个，习惯，习惯可以做动词，也可以做名词。我们先来看做动词时的例句。我已经习惯了现在的生活，我对这里的生活还不习惯。再来看做名词时的例句。饭前洗手是一种好习惯。我有一个习惯，就是睡觉前喝一杯热牛奶。好，来做个词汇的练习，答案在视频最后。好，我们来看语言点。习惯做动词时的用法。我已经习惯用电脑来学习和工作了。这是我们课文4的句子。习惯做什么？好，再来看一个例句。他已经习惯了在中国的生活。刚来到中国的时候，可能没有朋友，面对新的环境、新的生活方式，还有你还不太会说汉语，不知道怎么和周围的人交流，这时候你就会觉得困难，不容易。但是当你在中国生活了一段时间，你交到了新的朋友，你的汉语也进步了，可以很容易和当地人说话交流。这时你可能会觉得很轻松，很容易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说，他已经习惯了在中国的生活。那习惯的否定用法，我们也来看个例句。我不习惯吃饭的时候聊天。否定词不要放在习惯的前面，不习惯。好，我们来做个练习，选择恰当的词语填空。笔记本，习惯，左右。1，你下课后常常做什么？我下了汉语课，去图书馆。2，这个很贵吧？还好，4000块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遍课文，根据课文判断对错。这个笔记本电脑我去年买的时候要5000块左右，现在便宜多了。我想把这个电脑卖了，再买一个更好的。现在我每天起床后的第一件事就是打开电脑，看电子邮件。我已经
很少写信，也很少用笔写字，已经习惯用电脑来学习和工作了。哪一天突然没有了电脑，我们怎么办呢？一，我想买一台新电脑。二，我习惯用笔写字。三，我不能没有电脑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趣味知识点。字，词典，字典。什么时候用字典？不会写字，不知道字怎么读的时候。一本字典，买字典，电子字典。你有汉语字典吗？第二组，开，会议，开会。谁经常开会？我们可以说经理、秘书、老师经常开会。开一个会，开半个小时会。开会的时候，请把手机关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俗语，贵人多忘事。这是我们课文4的热身部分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这里的贵人是做大官的人，或者做大生意的人。这句话的意思是，做大官或者做大生意的人，因为事情太多，所以常常会忘记做一些小事。现在一般用在对话中，表示客气，说明一个人工作太忙，事情太多，忘记一些小事是可以理解的。有时候也有一种讽刺的意味。注意，这里的贵的意思不是价格很贵，贵人是一种尊敬的用法。这句话是对别人说的，一般不对自己说。如，您真是贵人多忘事，这么快就把我的名字忘了。好，最后我们再来做4组练习，所有的答案都在视频最后。用本课新学的语言点和词语描绘图片。左右，关，把。音乐会就要开始了，先生，请您手机了。好的，我马上关。请问还有多长时间开始？还有5分钟。谢谢。好，把，左右，别。你今天打算几点睡觉？10点半。睡觉以前忘了牛奶喝了。没问题。好，接下来，空调，关，左右。昨天谁是最后一个离开办公室的？是我。我昨天是1点离开的。你是不是忘了把关了？对不起，我以后一定不会忘记空调。好，来看最后一个，可以，还，习惯。你下午要去见小刚吗？对，我下午去他那里。你帮我把钱给他吗？没问题，我帮你还给他。好，答案在视频最后。那么第11课的内容到这里就全部结束啦。如果你喜欢尹老师的课，记得订阅尹老师的频道，给尹老师点赞哦。好，我们下节课再见。チャンネル登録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チャンネ
ネル登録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